上吊跟东关长不看自身为主，打起冲来。上吊的枪法还是一如既往的有梗。上吊的空点摄影，一枪一个小可爱。上吊这人小眼睛都不放过，真是上心地方。野猪在国外已经泛滥成灾了，必须控制数量。上吊可不管那么多，继续对着地下的野猪点射。这是国外合法狩猎视频，大家请勿模仿啊！野猪万万没想到，来的时候好好的，结果回不去了。上吊的枪法已经达到银枪和鱼境界了，其子弹无虚发，野猪在地上瑟瑟发抖。